爱表、修表、玩表，这里是刘师傅工作室。今天我们来讲一只江诗丹顿纵横四海。它始于一个1755年的小工作室，至今有260多年的历史。看我们这块表，应该底蕴也不少。那么对于刘师傅来说，这也是小灰小泥了。机芯型号是1137，同时具备计时功能和大日历功能。江诗丹顿呢已经是公认的表界前3了，那么剩下2位是谁呢？我们在评论区讨论。一个在业内做到前3的品牌，它肯定是要求精益求精。那么我也一样，在整个的机芯保养过程中，所有的细节都不会落下。例如这个小小的红宝石，我也是要清洗加油的。其实它不用放大镜，只有这么小。像这种多功能的表，那零件小到夸张的有很多，而且机械它从来也都不是一个冷冰冰的东西，它是美的，它是活的。这些小轮子如果走的不舒服了，它就会不准，甚至会停。我现在就是给它松松骨。当我看到发条老化成这个样子的时候，我可以判断这个表5年没有洗了。发条作为动力来源，必须经过多重清洗，让它的力量重回18岁。因为机械表的复杂化和多样化，100年来一直是纯手工装配的方式。作为师傅来讲，并不是一味的去背机芯图纸，更重要的是对机芯的理解。收工之后，这块表走时精准，表盘无尘，表壳无痕。